这里是8块标称228安时的磷酸铁锂电芯，这是一个全新的电芯啊。为了防止磕碰和短路，所以上面贴了这个胶带啊。这个基柱是没有使用过的。今天这期视频呢，就用这8块电芯给一位朋友做一组12伏400安时的锂电池。这里呢用的是极空的保护板，持续电流300安，瞬时电流450安的板子。像这种4串的电池呢，用这种板子的意义不大。但是这位朋友呢，他就想看构成电池的电压，所以呢，这里用的是这一块板子。这个保护板呢是放在这一端的。接下来我们排布一下这些电芯，电芯呢就已经排布好了。接下来在电芯和电芯之间贴上环氧板，有一边呢是贴的这个泡沫胶的，所以它有一定的厚度，可以增加这个电池之间的间隙。这些电芯呢就已经捆成一个整体了。所有的连接片呢就已经焊好了，总针总负这里呢是焊的螺柱，保护板呢临时放在这个地方，把所有的采集排线给整理好。这里呢是4个温度探头，像这里4串电芯的话，基本上1串可以放1个了。电芯这部分呢已经放到箱子里面了，保护板呢已经固定到这个地方了。然后接下来把这些线全部给接好，库冷机装到这个地方来，把这端子这些接好。这组电池呢现在正在放电，通过库冷机可以看到是131安的电流，大概是1.6个千瓦。保护板呢已经保护了，库冷机呢也不亮了。通过 APP 可以看到，现在已经提示单极欠压了，各串电压呢都是2.7到2.8伏之间，这个压差55毫伏。然后把采集排线拔下来，还是给它均衡一下。这里可以看到最大压差56毫伏，然后我们给它均衡一下。经过均衡，可以看到现在最大压差1毫伏，然后把采集排线插回到保护板上。手机连接到电池上面，也可以看到最大压差1毫伏。接下来我们用充电器给它充电，这里可以看到充电电流是92.6安，这里就是没电的状态，大家可以看一下0开始的，这是功率，这上面也是从0开始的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通过库冷机可以看到充进去的是6.7度电。这组电池呢现在已经连接到了逆变器上面，现在是在放电，可以看到是161安的电流，大概是2.1千瓦。我们等它放完电看看是多少。这个压差呢是在变化的，它不是固定的。很多朋友呢比较关心电池的温度，这个极空保护板呢它有4个探头，可以看到电池温度1、2、3、4、5，现在温度呢是37度的样子。功率温度，也就是保护板上的 MOS 温度是48度，也可以对比一下。这里我们临时测试用的呢是一个4号线，这个线拿手里的都比较烫的，像这种低电压的电源2000瓦左右，这个使用的话，也有配很粗的线啊，像这4号线都烫手，都小了啊。现在已经放掉100安时的电了，给大家看一下，温度38.6，这么大电流工作，这个温度还好。这组电池的整体外观呢，就是这个样子的。这里是一个总正总负的输出端子，这里是一个安德森插口，这是一块库仑计，这是保护板的一个开关。这组电池的长度呢，箱体长度呢是44.5厘米的样子，这组电池的宽度呢是24厘米，箱体的高度呢也是24厘米。